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车轮，咱们今天继续拖车啊，开着 A8 去拖车，一个我看是在工地上，给车主打电话，在雁塔区，咱们这儿到他那儿十多分钟。救援的，你的车我看是在工地里边是吗？啊，在这工地里头呢。我在三环，现在我马上到了之后，你那工地让进吗？让进，没人管呢。没人管啊？我得先进来呢。行，那我马上到了给你打电话。是一个新能源电动车。哎呦，这小伙开得太猛了，还得跑两步追一下呢。那扎那里边去了。哎呀，你这他妈的！走。值了，贵了，今天是哎。嚯，这大哥搁这跑半天了。好。他这后边没拉的，我猜。在下边吧。把拖车绳拿出来吧。你往后倒出去，拉出去，然后咱俩就倒着出去。啊，要倒出去，这不敢往前走。不敢再往前走了。啊。我犹豫了一下，哎呀。你想在那儿掉头是吗？我想着从那能出去了都，他妈还是导航让我倒过来。我操他妈的。那儿没路。这导航乱指路了。哎呀，你上车把方向盘一起往后走。全是泥，我看。啊，全是泥。上吧。往后倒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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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哦。他自己能倒出去了。你往左打死，这里边拉着根卷着根绳呢。往右打死哈。嗯。哇塞，卷了好大一坨。你把绳去了。他这里头卷了好大一堆绳。卷了一坨。看吗？这卷了一坨这网。哎，是，好大一坨！你往左打死，我看能不能给它揪出来。现在咋样？我这好大一坨呀！等会儿我揪着你往前走。你往前走看看。你打直了走啊。等会儿走，先让他把后边绳解了。
这玩意儿扛不紧。你拉住我蹬。来走，往前走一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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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往前走肯定能拉出来，越拉越长，但是先倒出去吧，咱先倒出去再说。到了，到到到到，往左打死，哎，你直接掉头吧，到到你的，没事，到。到到你的，到到，好，往前上，走走走走，没掉下来，嗯，先出去。听见刚才那噔的一声响了吗？就刻在这儿了。我那兄弟开的，割了一下右边下坎儿，天到。没了就行了。啊，这车一点劲儿都没有。刚才你让倒车，你说倒倒倒，就是倒不动了。对。这车我跟你说，还是这电车和油车差的。对，但是油车的话，我都走了。对，行了，我油车都走了。嗯，剩下钱你扫微信。我还给你发个上头。对，嗯，直接扫吧。我还叫了个车，我们的车也过来。你告诉他都完事儿出来了。哪一个直接转这个啊，这个吗？对对对对，这都是第二次你给我修理了，是吧？是啊，我为啥有你微信？对对对对对，给便宜点呗，没多要一个，这是平台定的，咱也定不了。嗯，算了。对，好，那我们走了啊。谢谢，谢谢。嗯，没事没事，走，洗下手。你刚才是不是顶一个橛子上面了？是不是？我听着哭灯一声。不行，那没水。没水了。你往外开，我前面洗个手。